今天的这种鱼啊，我们这地方都叫它石头鱼，据说是大海里边最薄的一种鱼。今天我们一起分享一下怎么清理它的小妙招。吃之前啊，把它两边的皮啊给它烫下来，不然的话会影响口感。路过的美女帅哥，吃过的给个双击，扣个一。喜欢大海的加关注，晚上直播。这是咱今天下午赶海发现的那只小海龙啊，非常罕见稀有啊，听说是一种名贵的药材啊，吃了以后啊，一口气上五楼啊，气都不带喘的。不知道这么漂亮可爱的小海龙能否唤起你们一个善良的小红心呢？喜欢小海龙的朋友啊，加个关注，看我每天户外。小伙伴们啊，今天赶海的时候运气实在是太好了，抓到一只大章鱼啊！今天我教大家怎么样来清理章鱼。首先把它的牙齿挑出来，如果有墨的话，给我点亮一个小红心。我的妈，有墨呀！有的老铁进来反手就给你个双击，有的老铁怎么不给，给个关注吧。小伙伴们，这是退潮后啊，在水坑无意发现的啊，搁浅的小鱼啊，得一条条的给收集了起来啊。海边赶海人呀，咱该抓就抓，咱该放石头也得放。如果你在海边遇到这种情况，估计也毫不犹豫的会这样做的啊！放生这些小鱼能否得到100个双击呢？啊，不给双击啊，加我关注，看我直播，带你们前赶海玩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有个小姐姐私信我说呀，她跟男朋友分手了，非要我让再砸开一个水母，说一定要劈成两半。我的个妈嘞，这活每天接的不知道咋办呢。我已经把它嘎一刀两断了，不知道那个小姐你还在不在？在的话给我留下个双击，老铁们点个关注。